我叫甘望星，然后今年26岁，比较出圈的一部竖屏短剧《三番官》，跟于英老师一起演的。大家好，我是演员于英，今年我27岁，演过60部短剧。哇塞！哇，坐哪儿？坐这呗。哎，我没想到今天这么热哎，我穿了秋，挺暖和的。你穿秋裤了啊？争霸总不穿秋裤好不好？假的，我是假的。我叫姚冠宇，今年29周岁，是演员，然后歌手。大部分可能是什么样的角色？霸总嘛。Hello， 大家好，我叫吴天豪，今年25岁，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表演系，短国地理专业户。你今年都多久没宠幸我了？快来看我吧，无限超越班等你哦。嗨 ，Hello， 嗨，哇，你们两个好面熟啊！好面熟啊！哇，天哪，第一次见面，家人。跟他们经常在一些活动里有见面，有一种亲切感嘛。天哪，咱们几个先进来了，结果，哎呀，可紧张了。主要是我觉得我们进来这大家都熟人，我就觉得还是他好像还挺紧张的，不说话，有点挨，我挺挨的。嗨 ，Hello， 大家好，我叫齐牛正威。我虽然是科班毕业，但是我演的戏其实并不多，所以想在演员这个身份上深造一下。我叫张可盈，是一个演员，真正开始拍戏也有8年的时间了。大家好，我叫朱美琪，今年28岁。大家知道我应该是从《喜人奇妙夜》，是美女喜剧。参见夜莺，平身。好漂亮！多指教。Hello， 我看过你的短剧，超喜欢，真的。乖乖，你我已经看了。失掉。好高啊！你有多高啊？85。哇，你真的这么高？对，为什么每个人都说我真的这么高？这么瘦的，天哪！我有点社恐。先坐吧，先坐。他们让我们做蓝色，哎，但是为什么我们就是分成两个队吗？对，分成2个。Hello， 哎呦 ，Hello， 老师好，老师好。Hello， 大家好，我是梁汉文，今年已经入行36年了。我发过很多的广东专辑，拍过超过60部电视剧加电影。本人叫刘璇，年龄45，多元身份，就是大家认知的是奥运冠军、演员、歌手、主持人。璇姐我就很惊讶，我没想到刘璇老师，我知道她是一名体操冠军。我们坐那边。哎，你们都坐这边。我们是第一个坐什么意思呢？不知道为什么呢？有可能是前辈老师。前辈，对，前辈。哦，用年纪分的。我们的年纪稍微的那个。我们坐。好。为什么分了2组？什么原因呢？分2组，不是男女。他可能是按年纪来分的，不会是年纪大的跟那个年轻的对垒吧？Hello， 大家好，我是黄硕，然后我是一名唱跳歌手。那你作为演员呢？没有，就是0嘛。我也想试一下成为这个演员的潜力有多少吧。我想成为演员。大家好，大家好。老师好，你好。Hello。哎，你坐哪一边？我坐这边。这边，哎，请坐。我刚刚就是知道他。Hello， 大家好，我是周美美，今年18岁，自媒体博主。大家好，我是演员文格格，97年生，从业呢今年已经是第9年了，拍了有100多部短剧作品。我叫黄婷婷，今年34岁。现在在做演员，入行今年是第13年。Hello， 大家好，你好。就是我们是 AVB 组，是吗？你们现在就组 CP 了是吗 ？AVB 组，我们 AVB 组，你怎么过去了？不是，他让我坐这头。哦，你坐黄色哦。他们有分配，但是我们猜不到为什么怎样去分配。
知道他是在网上特别红的一个，就是应该怎么说你是我模仿对吧？模仿，我是小的时候模仿然后火的。对。第1名是那个王思雨，平常没看见你有这么大用功的，挺厉害的。一般都是觉得挺喜欢的，然后喜欢我的都是很多，让我来说就是妈妈粉儿、姐姐粉儿。我可选钟美美了，她都长这么大了。都长这么大，不是，我怎么有一种看着她长大的感觉？哦，对，我老刷到你的视频，特别好玩。你怎么不戴那个眼镜的？你好冒昧啊！就他是吗？Hello， 大家好，我叫开思源，今年22岁，我是中央戏剧学院的毕业生。大家好，我是刘大月，今年29岁，是一名短视频剧情演绎类的创作者。嗨，大家好，我是黄艺昕，43岁，我的身份是一名演员，网络组合后舍男生里面去出道的。我一种肌肉训练了，就可能我隔一段时间我不做，可能会觉得，哎呀，好像是不是得来一下了？大家好，我是演员张浩维，我觉得《庆余年》算是我的代表作，已经有1年半没有任何工作了。Hello， 大家好，我是张元硕，然后戏约我都3年没有接到了。大家好，我是谢依霖，1990年出生的。我在《小时代》里面饰演的是唐宛如，出道即巅峰。嗨，大家好，大家好 ，Hello， 老师好，老师好，他们都是那边的，是过来这边的吗？对，我们的年纪，按年纪分，没有啊，弟弟吧？这里冠军是他。袁硕，哎，你怎么混到年轻人的组里面？我不知道，所以我就使劲凑过来坐一会儿。没事，等会儿见啊。这是什么个规律分的？不知道哎。他现在这种分组跟后面有什么关系吗？为什么要这样分？也许有吧。是小考，还是他们是跨界吗？不是啊，那我师哥呀，他不可能跨界。对呀，我们是中登，有中登，他们是。哎，我没说什么东西，我没说，刹一个车，我没说，口出狂言。哇塞！Hello， 大家好，我叫王铁柱，来自吉林长春，在长春动物公园《西游记》主题乐园扮演齐天大圣孙悟空。我今年27岁，观众朋友们给我一个亲切的爱称叫雪饼猴。哇，猴哥啊，雪饼猴，我太喜欢你了！哎呦我的妈呀！朋友们好，雪饼猴老师了。我就坐边上了，我这给它摘下来。坐。你们不坐，不好意思。没事，快坐。哎，你再坐，慢点。你没笑过？他有点看不清，可能。没事，我把这个摘下来吧。摘来会好一点了。啊，这就摘了，摘的也快，这么多东西原来。其实我长得还挺帅的。快坐。猴哥老刷到你，哎呦，谢谢，老刷到的，谢谢。我之前抖音经常刷到他在那个，也是一个就是在模东北吧，仿的是吗？他就是在长春动植物园，在主区里面的 NPC 和 NPC， 我之前刷到就是当地文旅那个部门跟他合作，给他送饺子吃。哦，对，我做计划了。哎，他们那边比咱们这边人多吧？他们那边3排，咱们2排。还真是，还有很多人，后面一大排，还有差不多10几20部，10几20个。那接下来的人基本上就是坐在我们这个区域的。我叫尚新月，然后我入行4年了。大家好，我叫江真宇，今年29岁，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是一名演员。我叫胡嘉欣，今年23岁，我已经从业9年了。Hello， 大家好，我是演员辛浩江，
今年30岁了，17年进入到的这行。大家好，我是演员赵志伟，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大家好，我是演员吴立鹏，今年38岁，我代表作就是《甄嬛传》里的那个3阿哥红石。大家好，我叫刘海宽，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从业年限今年刚好是第10个年头。我是演员冯建宇，我入行已经11年了。我叫王宇歌，从业应该是有10年了。Hello， 大家好，我是新人演员苏琪，今年22岁，入行快2年了。大家好，我叫许静雅，《满江红》里的蓝玉是我的第一个角色。哎呀，姐姐，我来拥抱你了！参见夜莺大人。哎呦我，夜莺大人，不会这边都是已婚？我们去儿童。已婚与儿童组。对，这边是家庭组，爸爸妈妈带着孩子。我的儿子18岁，可以。哎呀 ，Hello，老师 ，Hello， 看你的节目看了吗？可喜欢。那你怎么没有参见夜莺啊？参见夜莺，专业。我昨天刚学会的，我才知道那个梗是什么。你才知道？对，我是不知，我就完全。我还是看了你的《边水往事》的，是哎叫什么？那角色？毛盼。哦，我知道了。对上号了，就全对上。我也看您那戏，老师。老师，咱们还合作过，您忘了是吧？你们之前认识？我们俩10年前参加过一个综艺。对，10年前。那是哪年啊？16年。16年。10年前。10年前。真的是10年前。我的妈呀！10年一个轮回，我们又回来了。回炉重造。对啊，我们就是要这样。那个青少年区已经坐满了。你们那边坐满了吗？对了，好像满了。哦，坐满了。好像是。是的，坐满了。哦。来喽！哇！哎呦！老师好，老师好啊，老前辈。Hello， 大家好，我是朱孝天，今年是47岁，最具代表性的作品大概就是《流星花园》还有《楚留香》。很明显要来这边了，明显的是这个。只有那边有位置啊。我们这边是亲子区啊，亲子区这么和谐吗？老师你往没事，我坐边边就好。你很害羞。你好。Hello。老师好。Hello。坐。好多俊男美女。好了，中灯们坐下。老师保养的对，保养的真的很好。我们 F4 的流星花园，朱孝天，流星雨，不知道吗？你没看过《流星花园》？没。那你是哪一年？我03的。那03的，那可能没有看过。06年左右好像。那我还没出生。对，你还没有出生，超级火，超火。F4。还有人呢？还有。对呀。不是昨天我们一起的吗？对。哦，我以为你在演，原来你是真的忘了。哦，那个很长的嘛。很长的。所以我们是按身高进场吗？我是演员熊黛林，从业26年，做演员的话18年，我是差不多快2年没有演戏了。因为现在机会越来越少了嘛，适合我的角色也是越来越少了。我来这里更多的是想要有演戏的机会。哦，哇，大美女！哦，你们好，欢迎，我们这一队。哦，那我坐这里喽。对，好了，谢谢，坐吧。坐吧，坐吧，别这样。好高啊，好羡慕，女神呀，巨高。那这样子，你们的分区是怎么样的？我们是亲子区。这个已经认了那个儿子了，这个已经他是我的儿子，我不能动他。你会难受吗？坐在我们中间，好像两边都是紧张吗？比你大那么多，有点紧张。你有小名吗？就是朋友怎么叫你？硕。朋友叫我硕哥。
硕哥，硕哥是吗？那我们叫你硕哥，你会难受吗？我不会难受，他有配得感。习惯了。好，叫硕哥，硕哥，硕哥你好，硕哥平常有做运动吗？你那么瘦啊？有健身，但是最近没有了。健身的哦，一般都唱歌跳舞就健身了。我们好像几个审讯，对，不是我们证件拿出来检查，这一圈围着他，左一个右一个，都是这么在看着他。哎，我们这边一圈加起来几百岁。我们是100岁团，5个100岁团，我笑出眼泪来了。这边应该还有一个位置，还有一个位置。哦，还有一位，还有一位，还有谁？还有谁？大家好，好久不见，又是我曾志伟了。好，那我们马上请出我们这届的无限监制吴镇宇老师，大家好；郝丽老师 ，Hello； 刘超老师。哇塞，郝磊好帅啊！何世飞老师 ，Hello， 欢迎刘晓庆老师，刘晓庆老师 ，Hello， 欢迎，哦呦，潇洒，好可爱。还有我们表演督导李成儒老师，哇塞，他出现了，我好紧张啊！希望我不要被他如坐针毡，如芒似背。现在呢，我们第4季的艺员马上就要开始精彩的比拼了。怎么比呢？其实今年有非常多的不一样。这一季我们有很多的升级。首先，我们这一次的艺员的人数，哇，升级了很多。这次差不多快40人了。但是40多人很可能第一集过完就不见了一半了，对。第一集过完就不见了一半了，对。不见一半了，加油！妈呀，手心出汗了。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你们那儿分了2个区域，左边的是就业区的艺员，他们近1-2年或多或少都参与了一些影视的拍摄，而右边则是待业区的艺员，他们近些年来鲜少有影视作品的拍摄。哦，我最近也是在拍的是。那你是？对，那就这么的。然后本季的入班名额是有限的，只有通过考核的艺员才能获得进入无限超越班学习的机会，这跟以前是完全不同的。这一季我们将启动更加紧张刺激的模式，开启第1次入班考核。艺员们将分为不同组次进行比拼，每组有1个入班名额。我选。我没有想要选。此外，6名监制，每人手中还有1个额外推荐名额，将在面试考核结束后发放给青睐的艺员。非常清楚了啊！好，来我们请出第1组的学员，直接就来了。我手机冒汗了，我心要蹦出来。第1组的2位朋友是。本节目由保险优选平台蚂蚁保冠名播出，不怕比的好保险就在蚂蚁保，专业做扫描，扫得更专业。本节目由扫描全能王指定赞助播出。第1组的2位朋友是王格格和谢依霖，有请。有请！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哇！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有就业的，有待业的。对，哪一个是就业，哪一个待业的呢？待会请他自己介绍一下就知道了啊。大家好，我是谢依霖。演员这行其实挺刺激的，总是充满着未知和惊喜。你永远不知道下一幕迎来的是高光还是重新开始。人生每一幕都有蚂蚁保守护，
不管这一幕是晋级还是告别，总有一份守护相伴左右。那我有什么好怕的？走好每一步，演好这一幕。欢迎欢迎欢迎！各位导师好，我是演员王格格。我从事短剧行业已经第8年了，拍了有100多部短剧作品。各位监制好，我是谢依霖。然后我目前在内地的影视作品里面已经待业7年了，所以今天来找工作。他都找工作了，没问题啊。看看今天我们的表现怎么样？好，来，王哥哥，你来自我介绍一下。好的，好的。各位监制老师好。短剧演员，我是18年开始入行，刚开始拍摄的是广告短片，从19年开始就拍摄短剧了。因为短剧是在西安兴起的，我是一个土生土长的西安人，然后刚开始也没有想这么多，只是拍。但当时市场上全都是男频，从23年年初开始有女频，我这一年大概拍摄了快60部左右的短剧。60，到已经300天了，就天天在拍啊。对，是一个无缝的状态。什么叫女频？对不起，我刚才就想问。女主视角展开的故事。哦。25年我就开始慢下节奏，然后我觉得我要好好挑剧本。然后25年它是一个百花齐放的状态，有很多文旅剧，然后还有很多非遗剧。慢慢的进入这个好的有价值的这个内容状态了。这个是我早期拍摄的短剧的画面，这个是去年拍的。服化道、灯光还有它的构图其实有非常大的区别的。对，看起来比之前的要有质感。早期拍摄的短剧的衣服，整部戏女主可能只有1、2套，像现在定妆就得1、2天。它会根据你不同的人物的职业，然后不同阶段，它会适配的头发呀、衣服、妆容。也就是说，现在制作的质量在提高，对，是吗？是。我想问您一个问题啊，就是你拍了这么多年的短剧，你觉得短剧给你带来的收获和困惑是什么？我觉得收获就是自我上面的一些成长。我感觉我是被这个行业一步一步推着走到让更多的人看到，但我其实从来没有预想过我可以做到现在这样。困惑目前还没有，我觉得要走一步看一步，还是一个比较开朗的一个状态。那你有没有什么想要突破的出路之类的呢？我可能是想要尝试更多不同类型的拍摄，长剧也好，然后更好的短剧制作也好。那别人为什么要把这个机会给你呢？那我也不知道，可能要看我努力吧。不是，你来是干嘛的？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你来这里上发展长剧这个赛道是吧？还是你来晒你的成绩单给我们看？你来想什么？我自我不是很认可吧？就我来就是学习，就是犯错。就我希望就有这么多厉害的监制老师在，然后我肯定是能获得专业知识上面的提升。就学多一点，回去再贡献给短剧的内容是吧？贡献给表演。哦，对，你的脸型是非常适合上镜头的，也许有一些表演的天赋，但是是否会塑造人物那是两回事儿，要看看你下面的表现，好不好？好的，好的，好，谢谢各位老师。好，来，依林。大家好，我是谢依霖，那我就开始我的介绍。我是怎么出道的呢？就是1秒爆红变格格。哇！我当时的回忆回来了。对啊 ，hold 住就是这样子。我都看到过啊，真的吗？谢谢，我的荣幸，我的荣幸。我就是靠这种很夸张、很浮夸的一个表演呢，当时被瞬间很多人都发现，知道我是谁。但是观众是非常残酷的，你在1年以内，马上大家就腻了。
结果黔驴技穷的我呢，就跑到了节目上去卸妆，完全就是什么都没有，然后非常普通的一个女生。在刚好这个节目这一集就被当时的小时代的导演他看到了，很奇怪的我跟非常平凡普通的我结合在一起，很符合他内心唐宛如这个角色。然后我就从综艺咖哒啦摇身一变成为电影咖，我就从 hold 住姐变成亿万票房的以棒姐，《小时代》1、2、3、4，总共接近18个亿的票房。老师音乐，还真的有。小时代，哇！没有物质的爱情就像一盘散沙。好，老师停。再播下去你就要付钱了，就是这样子。我就开始演电影了，然后大丰收。不止丰收了我的很好的好朋友，还跟我的女神一起拍了撒娇女人最好命。最后在2013年到2018年，噔噔噔噔噔，电视电影综艺就是这样。可是这个时候2018年一场意外发生了，我怀孕了。然后我暂停了我的所有的演艺工作。有一个前辈跟我说，演艺圈就是一条绳子，一旦你放手了呢，就会立刻有人取代你的位置。所以很多人都说，你在还不错的时候你就选择了放手，你会后悔吗？我的答案是，当妈好难，我连后悔的时间都没有。可是在这个之后呢，我觉得我有个礼物那就是我理解了我妈妈。我原本跟她是有很多的心结的，可是在成为妈妈之后，我就发现我放下了这些东西。这就是演员啊，演员就是靠成为，然后理解，最后爱上。然后我觉得现在我找回对家人的热爱，对生活的热爱，在这边我想找回对表演的热爱，就是这样。说得好好。还有一个理由就是，我的小孩还真的觉得我不想工作了。就是他们上一次我回去，然后管他嘛，你要吃饭，你要睡觉，你要干嘛？然后我女儿就说：“妈妈回来的日子就是很糟的日子。”我就觉得好，那我去工作，然后我也要让她看看找到自己的我是什么样，就这样。我很想给你一阵掌声啊！谢谢老师。你能够用那么轻松的表情来表达你的一生，很难的。重新再站起来不容易的，所以你可能因为再走下去的话，孩子因为这个节目了解了你。对啊，那慢慢来吧，慢慢来吧，总会很多东西会化解的。所以希望你能够过了我们这好几关了，成为我们班里面的成员啊！我非常希望，非常希望。因为我跟你聊几句吧，好不好？我对你相对比较了解，对，因为我们在另外一档表演类的节目，我们也有合作过。就是我看到你分在了待业组，我觉得你应该不会待业，我觉得你应该是有综艺的，有的。其实我特别认为你适合搞脱口秀。脱口秀，或者是另外一档那个喜剧节目。你们两个都拒绝他来当演员，你看。老师留我吧，求你们。就我们只是说更适合。没事，看表演嘛。看表演啊，看表演吧。好的。出题目。我们现在的考题是2位演员参加同一场试镜，其中一位获得机会，另一位怀疑他利用关系得到这个机会，两个人在后台发生了激烈的争执。那我们商量一下。你们商量一下。就我在房间，然后来质问。前面也是很 OK 的，就是我们第一组还是会比较紧张一点。因为临场发挥并不是我擅长的，就硬着头皮上啊，先做了再说。好，来，预备，开始。
哎，学姐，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哎，你最近真的太爆火了，怎么刷都是你，太厉害了。就一部剧嘛。哎，你怎么在这儿？我今天以为就是今天是我，所以我才来。先坐。什么本来其实我觉得 OK 啦，就是没差，只是我是觉得蛮扯的。就大家不是都知道这个，我前面谈蛮久了，那你是知道还是不知道？我不知道啊。你真的不知道？你不看新闻的啊？我真的不知道，最近这么忙，哪有时间看新闻？而且学姐我们之间关系那么好，你还记得我们关系好？学姐，我必须解释一下，我是通过正式的渠道参加了面试，然后得到了这个机会。你是正式的渠道？对啊，那什么意思？你以为我不知道啊 ？OK， 你不觉得很荒唐吗？就是如果是我会做这种事情吗？就是我做什么了呀？我什么都没有做呀，这是。好，我的错，我向你道歉。对不起，我不应该抢你的角色，好吗？可以吗？你要不要去上工啊？换你了。好，可以了。哎呦，我觉得王格格还是回到你的短剧赛道吧，该演短剧还演短剧去。谢依霖呢，我还是那个建议，你真的特别适合脱口秀。谢谢老师。这两个人都没有一刻是真正交流起来呀。他本来有一个机会，大家可以吵起来的，就没有利用这个。就是我做什么了呀？我什么都没有做呀，这是。王格格想发力的时候，谢依霖又不接上去，就没接，对，谢依霖放。然后王格格就是一开始，你知道他来找你是要来吵架的吗？但是为什么一站起来，哎呀，师姐，感觉好像已经知道了一样。怎么正常嘛？哎，师姐你好，哎，你也来了是吧？这个就是我们无限超越班的苦，每个人都要超级的头脑，马上就能够想好这个剧本是比较困难的。难，但是我觉得，如果你刚刚能够做到，你把你自己的人生放在你现在这个角色，你就可以表现了。比如说，你教练机我试着，你不知道我已经明星演很久了吗？我家有2个孩子，你还跟我抢？我够惨了吗？你知不知道啊？你还300天的剧，对不对 ？OK。就可以用你们所有人生的对白填进去嘛，矛盾点不够，就是表演概念的错误，就是演戏不是演呢，而是把自己放在那个情境里边和人物关系里面嘛。天哪，我的妈呀！那打分吧，看看谁留下，谁留下。残酷二选一。OK， 对我来讲呢，其实在2个这个突发表演的话呢，其实是差不多。因为其实如果光2个自我介绍了，我一定是选依霖的。谢谢老师。但是因为可能你好几年没有在演出，头脑会慢一点，突然就创作一些演绎的东西，说你还要在思考的时候就完了，那些东西要马上出来了。所以在对戏的时候打平了，一个是0-0，一个是1-0，所以要1比的话，我是选你的。谢谢老师。我觉得谢依霖还是可以留下来创作一下自己。谢谢老师。但是你也不是说不可以，我们再慢慢寻找感觉哈。好的，好的。我觉得呢，我看了你们俩的这个小片段啊，我呢反正是没选你们俩。2个都走好像不行吧？可以啊，因为也有2个都好，2个一块留下的。对，也可以，也可以吧。
妈呀，他们现在在问必须2选1。天哪！太严格了吧？我不选，我也不选，我也不选，我不选，我也不选啊，我也没有想要选任何一个人留下，那就已经4比3了。对，好。什么？什么？2个人都没签名，没选，我什么意思啊？2个都没选，这么残酷。好，你们俩可以离场。待命。好的，好的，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哎，不要走啊，因为有可能会复活的。对，谢谢，谢谢老师。大家好，老师好。我知道现在大家情绪都很紧张啊，千万不要因为紧张的情绪影响了我们的发挥。我们这一季的无限超越班是守护成长季，而且我们这一季来了一位新朋友，就是我们的蚂蚁宝。哎，蚂蚁宝，你知道蚂蚁宝吗？听过。蚂蚁宝呢，它不是一家保险公司，而是支付宝上帮助大家选购优质保险的一个平台。像医疗险呀、储蓄型的保险，包括车险、宠物险、意外险，在蚂蚁宝上都有。好多险种啊，听上去好头大。对呀，就是因为大家都不知道该怎么选保险，才会有了我们的蚂蚁宝。大家都会觉得保险很难懂，但是在我们的支付宝上，只要你搜蚂蚁宝，蚂蚁宝会通过非常专业的比较，帮助你在市场的产品当中选择更适合你和家人的好保险。哇，那我一会儿就上支付宝去搜一下蚂蚁宝，正好最近想给自己买一份医疗险。这一次呢，蚂蚁宝呢也给学员们准备了一份超级贴心的大礼包，来给大家看一下。每个人都可以领一个大礼包，方便你们一会儿跑组用。哎，这是什么？蚂蚁保送卡？这意思是可以直接保送吗？这个我们后续再揭晓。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我们的面试，大家加油！加油！加油！来，下一组厉害了。下一组是一个喜王组，喜王组什么意思？喜王组，美极了吧？哦，不是，不是吗？是喜王组还是死亡组？死亡组。首先，我们要有请剧本《封神》全网等更5年的庆余年太子的扮演者张浩为。有请席卷海外的舞偶天花板《陈情令》的蓝氏家主蓝曦臣、刘海宽。下一位是台词刻进 DNA 的国民神剧《甄嬛传》里3阿哥的扮演者吴立鹏。有请偶像剧开山之作，风靡全亚洲的《流星花园》的西门朱孝天。好，4个男神站在一块，这一组我们真是难选。好，喂，你先介绍自己吧，好不好？好的，3位就先往旁边站。好。老师们好，我是演员张浩为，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表演系。我是出演了《庆余年》的系列，第1部和第2部都饰演的是太子李承乾。这是几个《庆余年》中的经典画面。2024年8月，是我人生的最低谷。当时出演完《庆余年2》，也是在我这个事业的我个人的最好的时候，然后出现了一些不好的新闻。我被我小时候最好的朋友发小给坑了，一个造谣诽谤的案件，原因是我们在20多岁的时候有一个财务纠纷，因为我的性格也是比较直那种。我有很多事我可能接受不了，我就选择了诉讼，然后得罪了人，也是没有跟小时候的朋友积极的沟通。后来他用 AI 合成和假的聊天记录去造谣诽谤了我，然后直接让我的事业一落千丈。来说一下诉讼结果怎么样？诉讼结果在这里是我的民事判决书，我是胜诉的。然后维权整个花了1年07个月的时间，非常的漫长。
在这个过程中，我是一个工作都没有的，也没有接到任何通告。这个是当时一个损失吧，一个汇总。因为确实不管怎么样，是因为我的原因造成了剧组的损失，我当时就把该赔的和片酬，都退回去了。所以，跟咱们那个综艺接触的时候，老师也问我有过多少个作品，我说30多个，但是具体数字我说不清，因为有一些作品是把我的脸换掉的。对，然后还有一个作品没有播。我是听说已经换掉了，要准备播，但是我又听说我的判决结果出来了，他们有在考虑把我再换回来正常播出。所以具体的数字我也说不太清楚。对，这个，对啊，离的造谣就是这样。这是别人信了就信啊，然后最后你又回来，他们就已经不爱你。所以这个 AI 有好有坏哈。现代科技是好的，但是要用在正当的地方，不能犯法。哎，我去年也是这样，用我以前的采访的录像，他们做减肥广告，你根本就没有办法去弄去。好，我们继续好了。然后这1年半，我基本上就做了这3件事：维权、散步和遛狗。我觉得我现在掌握了一个技能，就是我不内耗。这个特别重要。我刚才在下面忽然想到一个点，就是维权、散步、遛狗后面其实还有一个演戏。以前我是在剧组演戏，但是我出事之后，我变成了给我爸妈演戏。我发现其实我爸妈根本在乎的不是我的事业发展的好不好，他们其实更多的在乎的是我的心情好不好，我的身体好不好。那我要积极的去彰显一个很健康、很阳光的生活状态，他们就放心了。就在家里的时候呢，我会尽可能表现自己很开心。然后我醒了之后，我在我的房间里调整好状态，我来到客厅了以后，我就开始给我爸妈大放厥词。放心吧，一定可以的。去用我的情绪让他们觉得，我儿子没有问题。我是2、3个月之前拿到这个判决结果之后呢，我觉得总要有第一步迈出去，所以我特别感谢无限超越班这个平台。还有第2个原因，就是我给我爸妈吹出去的牛，我圆回来了。感谢大家，感谢啊。好，现在有个考题，就是你经历了那个舆情的风波，被证明清白之后呢，你的事业就是没有马上能恢复过来。我们假设《庆余年》的剧组答应给你一个试戏的机会，那我们导师就是制片人跟导演。你就跟我们争取一下吧。好，准备开始。志伟哥，好久不见了，好久不见，好久不见，都是好朋友啊。来干嘛？我是在网上看到咱们那个3不是要开拍了吗？对呀，对。老师，那个这个判决书您看了吧？老师，我之前不是演的太子吗？我还是想演那个太子这个角色，但是可是浩维特别抱歉，因为你这个判决书刚刚出来，所以其实我们之前已经选了别人啊。你要不要试试那个其他的？对，不一定只演这一个角色嘛，对吧？对啊，可以试试吗？老师，我是没问题啊，但是网友他会觉得就是没事，您说怎么演我就可以，那就来啊。老师，我刚才我问那个副导演，我说今天如果试戏有没有剧本，他跟我说没有剧本，然后所以你有一个那个，那你演过2年，他没准备好啊，他不是你那演过2年的《庆余年》，那太子你有剧本吗？你演太子，比如说太子现在你再演的话，你觉得你这1年多你有没有想过，如果第3季你再演的话，你有什么变化？行了，那
就没有剧本，就是我就，或者你希望谁配合你？好，老师，能像以前一样，给我一段戏，或者是给我一个题目让我去演吗？因为这次我也觉得很奇怪，就是我其实等这一天等了很久了，然后我一直在给副导演要剧本，他说没有。现在是在演还是没在演？在演。我觉得他在演了，可能对，但是导师没觉得他在演，是吧？监制可能觉得想让他演细节，就是感觉有点让人牵着走。没走，你得把戏进行下去，你得让戏剧往下走。现在是没走。要不你以前有太子的剧本，你记得哪一场戏你演一下吗？我看看你的功力还在不在。吴老师的意思就是说，你演过赛子，你赛子里边最精彩的一段戏，你现在给我展现一下，看看你现在还有没有这个功力和能力。我们现在缺个演太监的，你看看，要不然你给我们表演一段太监怎么样？也 OK 啊。好，老师，我是一个什么样的太监？然后从哪儿来？然后那是你设计的。哇，这些你自己设置。现在有点懵，加油啊！他脑袋慌，他懵了已经，真懵，这会儿懵了，就一下就懵掉了，可能就是太久没有面对那么多人和镜头了，所以确实有一些不适应。我明白，老师，抱歉啊，可能是搁置太久了，就。我不生气，你不争取，你不争取。吴老师一笑，我就更害怕了。我觉得有没有可能是他这1年半以来，其实确实没有工作，然后让他其实自信心也受到了挺多打击，然后没有状态，现在就对，因为我感觉他以前是一个蛮自信的人，对他以前很自信，能现在感觉到自信。但是他刚才自我介绍的时候，其实就蛮受到打击的一个状态，明显看到。好看，你为什么演一个不争取的人呢？老师，我刚才就是想，就是说，其实可能剧组不打算用我了。我一直在追问这个剧本的事儿，然后副导演也没有给我。你是中央戏剧学院的，这临场反应没学过吗？对吧？你可以多一句台词，你说没有剧本吗？我谁不是拿到剧本了吗？谁不是拿不到剧本了？事实证明是有剧本的，你没拿到剧本，你就能判断剧组对你的态度其实是不让你演了。你要这样子嘛？所以这就是演员现场的主动性，你要把戏剧带到你想要的这个方向去。是这样，对于你的这段就太糟糕的、太惨的经历啊，我们都是能感受到的，太唏嘘了。就是虽然你的官司赢了，但是你的能量也被这件事情拿走了大部分。希望你找回来，好吗？好的，老师。我觉得你的声音很好听，但是你的眼神里面没有光。对，就是可能你过去经历了这么多事情，已经让你很坚强，但也很疲累。但是你真的需要更强，因为你刚进来的时候，我觉得我很喜欢你那种文质彬彬的气质。但是看完之后呢，我觉得你太温了，温到让人觉得你没有了能量。你的眼神里面那种散的那种光一点都没有了。我觉得你可能更需要的去重塑自己的那种信念和信心，要让自己比你经历的要更强。你现在要强起来，要不然很难。明白，老师。真的。好，我们就下一位吧。下一位，好不好？好，请坐。好。这位就是李乃官。到。
就是这样的圈子。监制老师们好，我的名字叫刘海宽，就是刘海很宽，就刘海宽了。刘海宽。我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这是刚好我出道的第10个年头。《陈情令》里面蓝曦臣这个角色呢，也是影响了我很多，直到现在过了很多年，这个标签还在我身上。那有些人就会说，刘海宽你天天《陈情令》蓝曦臣，不炒冷饭呢吗？但我想说的是，即使这个是冷饭，它也是我自己炒的饭。我觉得一个演员，他这个一生当中能有一个被大家记住的角色，已经很幸运了。这么多年呢，我大大小小可能拍了20、30部作品，但是我最后给自己总结了一个外号，叫“爹系男主”。这个爹呢，他不是爸爸妈妈、父母那个爹，他是跌倒的爹。陈情令之后的一小段时间，我可能相对来说有一点点的主动选择权，但是对于我来讲，我觉得我是一个优质股。那应该变成红色，不能是绿色哎。绿色是跌股吗？这不往下跌吗？但是为什么呢？因为我现在是爹系男主，所以我是一个爹系的优质股但是呢，我相信我的基本面啊。我觉得我的现在演员生涯虽然没有很久，但是我觉得是涨跌。现在我正处在低位震荡的状态，特别适合老师们还有观众们慢慢建仓，然后满仓我不会再跌了，就是没得再低。就是我虽然没有红起来，我虽然是在低位震荡，但是我还没有退市，我依旧处在这个非常我热爱的行业里面，所以我希望通过无限超越班这个舞台，能让老师们多指导我，然后也能让更多的观众和前辈们多多的看到我有这么一个刘海很宽的演员，叫刘海宽。谢谢老师们。好。你平时玩股票的？这个真懂，要不然他不会拿这隐喻。不是，就是会略懂一些，然后平时会稍微关注一些贵金属之类的事情。金属，好可爱。听说你很想跟我们刘晓庆老师一块演戏是吧？对。嘿，现在就是刘老师坐在这里了，你想尽方法去求老师跟你一块去演戏。就是我特别想让小庆姐演我的女朋友。那你喜欢我当哪一种女朋友？做您自己，尽情的把您自己的展示给我。哎呦，大胆，点厉害的，给他点厉害的，给我力量。你先说词。好，小庆啊。来，你在我心里是非常明亮的一颗星。那你在我心里，我先笑一阵儿，先笑够了，你再往下演。啊，你先笑。我需要站起来吗？不用，就坐好。哎。谢谢男朋友，谢谢。我觉得我像哈雷彗星一样站在了你的面前，你一直给别人，包括我，都是一种大女主的感觉。我希望有一瞬间，您可以当我哪怕2分钟的大女主，可以吗？那我需要，跪在你面前，你帮我扶起来。不用，我跪过来。跪过来，越来越近了。我要这个公主一点。好。哇。老师们，我想和小庆老师演一段，大概是他等了我很多年，然后我回来看他了的一个段落。我是你的女朋友，
不，反正不是老婆，对吧？对，不是。然后你就走了。对，然后我又回来了。多久回来的？30年。来吧。好。好啊。那个可以把我外套啥的拿一个。来，我有外套，来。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他穿得了吗？那么小。不是，他不用穿。我不穿。道具。好，预备，开始。小青，我没想到你还住在我们的老房子里面。你是谁？刘海宽啊，你忘了吗？刘海宽，好像恍惚之间是有这么一个名字。你是不是把我给忘了？这个是你送我的项链，好像是看见过。你记不记得，当初我们在芙蓉镇看星星的时候，我说你是我眼中最亮的一颗星。我问你，在你眼中我是什么？你说我是扫把星。这么难听的话我不会说的。你认错人了吧？我没有认错，否则我不可能开这个家的门。你现在是不是机器人？我不是机器人。我不相信你走那么远。我真的不是机器人。就是机器人。我说了，我不是机器人。我说了，我不是机器人啊！这个东西会送给机器人吗？我们这么久都没见面，你还发火啊？哎呦！我30年没见你凶我。对呀，前面都不重要，但是你凶我。幸好你走了这么久，不然我现在不知道变成啥样。对不起，因为我真的很让我悲伤一会儿。小青，那个照片上那个人是谁？戴红帽子那个，虽说看着挺年轻的。你结婚了是吗？没有。我走这30年，你结婚了是不是？你结婚了吗？我没有时间结婚啊！我走的时候，你跟我说你会等我。脾气了，脾气了！我受不了了，太好笑了！哎呀！抱歉，抱歉。都没有效果，一直在发脾气。可是我走的时候，你跟我说，让我和他一起回来。可是你结婚了，又发脾气，第4次发脾气了。对不起。哇塞！好，小姐，你可以温柔一点嘛。你坐好。30年不见了。对呀，给人爱骂了4次了你。哎呀，不行了，我都快笑哭了。他就是我自己戴着红帽子去滑雪，挂了一张照片在那儿。那我其实有一件事情，无论你是否结婚了，我都想告诉你。这张卡是我出完任务得到的一笔奖金。哦。以后的日子，我来陪你，我们一起开一个店。开个什么店？那我们在芙蓉镇里开一个豆腐坊。可以。你叫刘小庆，我叫刘海宽，
那就叫双流豆腐店。开在四川。啊，好，可以，好，可以了，行。哎，太棒了！我觉得啊，你这个示范真的是很经典。为什么？因为老是等一个人回来就上映，但你问了一句多少年，30年就好，我30年就不认得他。我肯定是不认识。相隔30年，就第一个反应就是直接的反应，就是其他演员可能没你这个，但是跟你发了4次脾气啊。怎么说呢？我觉得海宽，我会觉得你如果做朋友的话，你是一个像傻憨憨一样的孩子，就是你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爱。但是如果说作为演员，你在接戏的话，其实你还是有很多让我不敢想象你是真的表演学院出来的演员。因为你在接戏的时候，就你不管是从语气语调上啊、体态上啊、情绪上，没有任何丝毫的变化，没有任何丝毫的感情，没有任何丝毫的表演。其实我是挺失望的。我的问题，对，我会觉得和我想象中的差距有点太大了。刘凯宽其实是，但是你跟小信者的时候，你没有跟他互动啊，你就在你的剧本，你就只是你很急把你的剧本想抖出来。抱歉老师，抱歉老师。好，那就下一位。下一位啊，下一位。丁贵守护成长，无限超越梦想。本节目由丁贵儿脐贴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你的保险优选平台蚂蚁保独家冠名播出，不怕比的好保险就在蚂蚁保，专业做扫描，扫得更专业。本节目由扫描全能王指定赞助播出。来，朱孝天。各位老师好，我是朱孝天，祖籍南京，出生在台湾省，今年47岁，然后我已经有将近10年的时间没有拍过戏了。哎呀。曾经戏剧对我来说是一个游戏，第一次入戏的时候，其实还是挺妙的缘分，是跟您的女儿曾宝仪，然后后来我就参与了《流星花园》，后来也参与了很多电视啊、电影的一些演出，但是在这之后，我再也找不到入戏的快感了。我其实很努力，我很想在戏上面有一些建树，但是当时的情况是不允许的，因为公司是对我们有掌控的。其实当时有一部琼瑶的剧找上来，我看完剧本以后，我是希望能够去演反一，但是被拒绝的。公司唯一的理由就是你还有商业价值，你没有必要去参与。于是10年的合约里面，我没有接到过任何一个我自己真正心仪的角色。这也是为什么我这些年来一直没有那么热爱自己的这份工作，因为红质化的角色不断的涌上来，霸道总裁、过气明星、富二代，我基本上没有什么发挥的空间。当我终于结束了合约之后，我觉得我自由了，我非常非常开心。然后呢，我毅然决然的搬到北京来，我到了北京电影学院去报考了表演系，我是技教学院，因为当时年纪已经比较大了，学了2年多的表演。在这中间，其实我真的找到了我对表演的热忱。然后就在我觉得后面我可以再做得更好的时候，噩耗传来了，我发病了。我的免疫系统会攻击我自己，于是我的身材开始变形。然后我的精力也不像以前了，我没有办法再去面对剧组这么高强度的一个工作，于是我基本上放弃了这件事情，然后我转去做自媒体。这几年做的其实还不错，我也慢慢的把身体调整回来了，我非常感谢现代医学。在自媒体的领域里面有一个赛道叫短剧，这个是我接下来会要去接触到的一个赛道，但是我觉得我要面对的又是另外一个问题。
那我发现过了10年的时间，我已经非常生疏了，我现在连词都背不住。然后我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节目，透过各位老师的指点，可以帮助我再重新打磨一下，重新唤醒一下我对戏剧的热忱，我对戏剧的这个技巧上的一个觉醒，然后让我能够更好的面对我接下来要面对的事情。谢谢老师。夏天，因为我们2个都合作过嘛，是，所以刚刚你讲的有些事情，我是没有在接触你这以后，我是不理解的。比如说，为什么你会觉得，哎呀，找我的人就是演这些，其实我不喜欢演，你为什么这样子？既然你对这个行业有热爱的话，怎么你会排斥去演任何一个角色呢？因为我觉得，在我的戏剧生涯里面，我的感悟是，人不是只有阳光面的，人性还有很多阴暗面的地方，甚至是说我们在讲述一个故事的时候，你不应该用这个角色的一个表现去判定他是善是恶。但是我所接触所有的东西，他没有给我机会去表现出这些我对人性的体验，永远是这个女生过来摔倒的，你搂她一下，2个这么对视就爱上了。然后所以我常常会在剧组里面格格不入，因为他们有时候还会挺懒惰的，比如说有一张床，然后导演会为了少拍一个特写，不去把这个床拉出来，把镜头架在里面。这个都是我在现场会跟导演有一些的争论点。我觉得这就不是戏啊，你所有东西都在简化，所有东西都在同质化，你只是为了要把这东西赶出来。导演说你会不会想太远？我说可是这不就是事实吗？我先说一句啊，我想大家肯定有很多感受，我其实听了他很感动。我们其实真的是很想保持尊重戏剧本身，尊重艺术、表演艺术，尊重这个自己的情绪付出，因为我们是以自己的情绪付出作为一个劳动取得报酬，或者得到大家承认我们这个艺术创造的结果的，所以不能够苟同这些莫名其妙的这些情节的构造，甚至于这种泛滥着低俗价值的这样一些内容。我非常认同它，要有选择，我哪怕没有钱赚，我也应该有自己的坚定的立场态度。这个戏剧本身它是承载着非常多的信息的，它是有文化导向的。那作为我们演员本身，就是我把控我自己对于这个社会能够起到怎样的一种互动，体现我的价值，就是要有正确的选择嘛。没有钱怎么着？不可能离开表演我就饿死的，不合适的角色我就不选吗？你看现在的短剧，你看我现在刚才是写了几句的，你看很多内容就是嫁入豪门即成功啊，什么霸道总裁，什么强制什么亲吻，类似这种啊，有彻底恶劣的这种危险引导青少年这种价值的这种台词，这种情节反反复复出现。我不是说所有短剧都是不好的，不是说载体就是能够决定优劣的，好的短剧也可以是好作品，长的剧几千万上亿的作品电影也可以是烂东西。但是很多短剧现在是面临着一些问题啊，需要大家去警觉了，去改变了。所以我们每个演员有责任去做。谢谢你。何老师别激动，我相信透过这个无限超越班的这个节目播出，大家会有所改变。我没有办法改变这个世界，但是我可以改变我自己。但是如果按你们的规则，我们这个行业就不用生存了。因为你先听我说，肯定有幼稚园、有中学、有大学、有研究生，但是从哪来的呢？短剧培养一批演员，这批演员如果有抱负，他就去长剧或者怎么样，这个是一个生态的问题，你不能让很多人为了理想去失业没有生活，不可能。那不对，吴老师，我要跟你持不同的意见。我懂你意思，但是你要做到金字塔顶
那批人，但是我们要从境内上面爬上去，所以我们一步一步来达成我们最金字塔顶这个目标。但是我觉得我同意，但是形式没关系，我说的是内容。我现在声明，不是说短剧不好，我是说很多或者有些短剧，这些内容上面是要引起大家注意的。不是，郝老师啊，你那个是观众的问题，口味是观众的问题。你不给他看，他就不会看到这些呀。制作的人他可以有这个把控的。那对。同意这个。那来吧，我们开始小考了。下一位我们有请吴立鹏。各位前辈、各位老师，大家好，我是演员吴立鹏。首先先辛苦大家看一个就是有点粗糙的一个小视频。我是谁？皇上，3阿哥又长高了，又长高了，长高了！又长高了！哇哦，这太高了，3阿哥这么大了，好魔性啊！这就是我最红的角色，我迄今为止也没有任何一个角色比这个红，所以就是对我而言就是出道即巅峰。因为3阿哥这个角色，因为《甄嬛传》长期的受大家的关注，所以我就一直会有，网友在二创我的这个角色，然后会一直被大家讨论。我也很感恩这个，包括我来这个节目，我如果没演过3阿哥，以我这种水平，可能他们也不会让我来。我呢，就是这些年就一直在工作，16年，然后我拍了许许多多的作品，就是这些，都没有得到大规模的喜欢。但是我自己都很肯定这些，我自己很喜欢这些作品。我就是这样一直在工作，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雄心壮志。我其实很不好意思这样讲，就是因为大家都是想要冲。但是我要诚实一点，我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完了，这个是我拍的第一部电影。我大学刚毕业的时候拍了一个叫《长江图》的电影，然后在10年前去了一次柏林电影节，去看了看外头。然后就埋下了一个影帝的梦，就想当影帝，特别想当影帝。我为什么喊呢？是因为这些年可能自己进步的没有那么快，我把这个梦藏起来了，它还在，但是我不跟别人讲。可能就想假装谦虚，想假装自己就是没有很在乎。但是去年因为我这个电影是跟那个辛芷蕾老师一起演的，然后他拿了影后，我知道这个消息之后，好像这个火苗又重新点起来了，像发神经一样，就想喊一喊说，其实我也有这个梦想，是我的一个目标。我还会一直努力的拍戏，努力的工作，然后我有一个大目标，就是我想当影帝。来，其实有梦想一定是好事，对吧？有目标，我们才因为目标而行动起来嘛，对吧？但是路径到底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不知道。对呀，那不是很奇怪吗？我觉得你这2个，你刚才说的《甄嬛传》也好，《长江图》也好，你应该感谢你的运气。是的。我实在是没有通过这2个作品看到你成为影帝的实力。因为《甄嬛传》它是一个大热剧，一直到今天都有人在讨论，对吧？你在一个等于它像一个好的平台一样的嘛，所有这个《甄嬛传》里边的演员因为这部剧的红而都被关注到，对吧？这不能证明你在那里边演技很好。那么第2个就更有趣了，《长江图》是杨超导演的作品，他是你的老师吧？对。对啊。所以他找了你，对吧？他不认识我，我是试镜试上的。好，那最起码他也是你们学校的老师。对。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当中是有一定的运气的成分的吧？是的。对，所以说没问题，就可以有那个愿望。所以路径是什么？我不知道。我们不能只是喊口号，要是喊口号大家都可以喊嘛。不是你平常做什么的呢？
你平常喜欢做什么？除了拍戏之外是吧？我就是看看电影，然后健身，其余的时间就是跟朋友见面，待着。看什么电影啊？我看就是比较杂，就是我看哪个好，被大家热议，可能就看了。我觉得这样会培养不了一个好的演员因为没有思考的。对，您说的非常对，思考是一部分。没有一个表演是为了得影帝，我们只能对观众负责任。因为如果你能打动观众，打动评委的时候，奖自然会交到你手上。我是希望自己能首先自信，然后来到这里，因为你们一眼就能看出我的破绽，我就说，可以来被打碎，被提意见。好的，来，咱们看一下你的实力能不能配得上你的野心哦。你知道自信和自负是两个词啊，你是太自负，但是又真让你来的时候，你又缺少自信。对不起，老师，我不太知道我哪里表现错了，让您觉得我自负。可怕就在这儿，听你前面说又不争吧，又不抢吧，后来我就要喊口号吧，你现在就要当影帝。这不是喊出来的。我刚才确实演得很不好，我很对不起自己，也很对不起各位。对，你看吧。但是其实因为我感觉我好像我说完之后我被问懵了。我刚刚确实我连题目我可能都没有听明白，我确实是演得非常差，是我的心理素质的问题。我因为前面跟各位老师聊天，我感觉我被误解了。我们没有误解任何。首先，我刚才重复了我对你的问题，对吗？然后其次，振宇哥跟你聊的时候还说你喜欢看什么电影。你作为一个想做影帝的演员，你都回答不出来你喜欢哪一类的电影，你也没有回答你喜欢哪个演员，为什么？他演了什么戏，对不对？哪个桥段，或者是他演的哪一个角色是你应该去学习的，你都没有。一个演员应该先享受在自己的工作里，而不是一直想着我要去拿影帝，对不对？你都不在当下去享受自己创造的这个角色，你怎么拿影帝？这不是空谈吗？对不对啊？对。来，请3位也站在中间来。我说2句吧，可能要扫你们的兴。对你们4个人的表演，我觉得就是看不到亮点。刘海宽跟这吴立恒2个人，这个没有戏。任何一个题目给你们，我们希望看到的是你们2人之间的那种情感呐，那种矛盾呐，对吧？都没有，跟那磨磨唧唧。张浩维是吧？还有朱孝天，就是基本功的问题都欠缺。要严格的说，4个都不够格。我觉得你们4个人都有包袱。那我觉得有点太残酷。